号外！从2021年8月30日起，在小巴黎的车辆必须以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行驶。那环城高速呢，也限制在每小时70公里喽。新的限速问题也许会出现在我们的考试题目当中哦。L'intervalle de sécurité derrière moi est suffisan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Je ralentis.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第21题，题一问后面的车和我们的安全距离够吗？现在的车速是每小时33公里，不快哦。如果从后视镜我们可以看到后车的全貌，说明呢它和我们是在安全距离范围内，所以题一选择 A 选项 We。题二问，那我减速吗？现在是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那前后呢都在安全距离范围内，所以不需要我们减速的，选择 D 选项 No。关键词 l'adéquat 间距 suffisant 足够的 ralentir 减速。Je laisse démarrer le véhicule bleu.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2题，我让蓝色车子开动吗？选择 B No。前面我们说过的，一定要给有执行任务的车让行。虽然这辆车呢它是执法车，但是它没有任务，车顶灯也没有闪，也没有开声音，那么它就和普通车辆一样，所以不用给它让行。而且它犯了一个错误，就是他看到后面有车辆通过，他就不应该开左灯，这样呢会给后方的车辆造成困扰。关键词 démarrer 开动。 Le premier virage est à 70 mètres. Réponse A. À 150 mètres. Réponse B. À droite. Réponse C. À gauche. Réponse D. 23题，第一个拐弯处在70米还是150米处呢？哪儿来的70呀？从来都是在50和150之间选择。图中可以看出呢是在乡下，所以我们只能选择150米处有拐弯就对了。A 选项直接忽略掉哦。接下来问题2，三角弯道牌从下往上看哦，第一个拐弯呢是在左边，所以题2选择 D à gauche。关键词 un virage 拐弯。 Lors d'un long parcours, le conducteur a tendance à modifier sa position de conduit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À être moins vigilant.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4题，由于开长途车，驾驶员会有什么趋势呢？问题一说，会变换驾驶姿势吗？是的，开车时间长了，背部和颈部都会酸痛，所以人家规定嘛，开长途2小时，休息一次至少15分钟，也是有道理的，缓解肌肉疲劳。题2问，那会有降低警惕性的趋势吗？当然喽，长时间开车，高速公路上景色单一，时间长了也会视觉疲劳的，降低警惕性很正常哦。所以按时休息一下，可以提高安全呢。选择 A 和 C。关键词 avoir tendance à 有某些趋势 ，modifier 变换 ，une position 姿势 ，vigilant 警惕性。Cette indication présente dans tous les véhicules donne des renseignements sur l'installation de la roue de secours. Réponse A. La pression des pneus. Réponse B. Le chargement du coffre.
Réponse C. 25题，在车里的这个小贴纸它是什么意思呢？ A 选项，如何安装备胎吗？这个上面呢都是数字，哪有安装教程呢？不选哦。 C 选项，如何装后备箱？也没有写哦，不选，只能选择 B 选项，胎压数值。上面写了人少的时候胎压多少，人多货多的时候胎压又是多少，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答案 B。 Ce poids lourd transporte des matières dangereuses. Réponse A. Des denrées alimentaires. Réponse B. 26题，右边的大货车装着什么货物呢？ A 选项，危险材料吗？还是 B 装着食物呢？货车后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橙色的牌子，上面写着数字，代表装载着危险材料以及材料的编号。那这道题我们选择 A 选项，危险材料。关键词 une matière 材料， une denrée 食物。 Je règle le régulateur de vitesse sur 90 km/h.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7题，我们大家从图片中可以分析出，这个高速公路上正常的速度是130或者110公里每小时。现在这个障碍车它指挥我们并道，都在右侧的车道，而且呢，限速是每小时90公里。这种情况呢，意味着前方有修路，或者呢可能出现了交通事故。题目问我把 régulateur de vitesse， 也就是俗称速度调节器，调制到每小时90公里，也就是我们呢保持90的这个速度来进行驾驶，是 oui 还是 non？ 不可以哈，我们选择 non。这里的90呢是限速，我们的行驶速度不可以超过90，而不是让我们一直保持90。已经出现障碍车了，那我们的车速呢更要有所减慢，有所控制了。如果题目问的是限速器 limiteur de vitesse 调到90，我们还是可以选择 oui 的哦。好，这一题的最终答案是 B non。Je me suis replacé à droite en sécurité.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28题，我们可以安全的回到右车道吗？当然不行了。最简单的方法呢，就是我们注意看车内后视镜的右侧，我们都不能完全看清楚后面这辆车的全貌，这就说明它和我们的车间距太近了。所以呢，如果我现在就回到右车道，是非常危险的。我们选择答案 B non。J'allume les feux de position seule, réponse A. De croisement, réponse B. De route, réponse C. 29题，老题目喽。隧道里我们应该开什么车灯呢？ A 选项 feu de position seule， 亮度不够的。那 C feu de route， 即使在隧道里白天也是不允许开远光灯的，所以也不选。那就我们只能选 B 选项近光灯 feu de croisement， 万能灯嘛，选择 B 就对了。Vérifiez l'angle mort avant de partir. Évite de surprendre. Réponse A. Évite d'être surpris. Réponse B. Évite l'usage du clignotant. Réponse C. 30题，这道题是问在离开车子前确认盲区的好处是什么呢？
A 选项，避免出现意外，意思呢是突然开车门，万一盲区有车或者行人呢。B 选项，避免被别人吓到，同 A 一样哦，突然有车有行人也会把司机自己吓一跳的。C， 避免使用提示转向灯吗？A 和 B 都是有道理的。C， 我们都要离开车子了，钥匙都拔了，还开什么提示灯呢？ C 肯定是不选的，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A 和 B。 关键词 verifier 确认。欢迎点赞加订阅，也感谢小伙伴们纠正错误。小狗子陈皮继续爱你哟。